地震。哎，想要红土上面，但是在那边。来啦！直接断掉了，要什么？本界面没中文，对，没有中文。我有跟你说，我没看过啊。我没看过了吗？
卡米卡奥兹。花枝讲也是说，气弹大家都占了。马里奥赛车捏张脸。对啊，这个基本上到的。希望你有盾牌。那你喜欢我的发明？没有，垃圾。当然是炉石的声音。他时间又爆了，各位观众，他时间又爆了。剑宗错了吧？不是那个剑宗啊！要是陷得太深，就会因为无法游动而溺。可都不知道溺死。我说那个防火到底怎么办？太久会烧起来。这比较慢，没有吃完了，要喝茶而已、啊。Thank you.
方便哦。哇塞！啊，我正在欣赏孙女的美，找我这种老头说话，想必是有什么困扰。看来这位旅客对这片土地还不熟吧？活到这把岁数，看脸就大概猜得出来，这间身正位于奥尔丁和海拉鲁平原的交界，是交通要塞。而这间驿站的名字由来的海拉鲁大森林也位于不远。可以的话，就由我来替你解说周边地理吧。哦，还有露天咖啡区，太好了不？爬、啊，瞬间失粉丝，妈的！走、哦，要生命小萝卜。我他妈什么都看不到，可以。哦，哪里过来？哎，超小。两根香蕉，会是大牌的。耶、yeah, ！我拿到了，他的这个。
我没有玩的。一个前生鱼，可恶。什么都不剩啊，一定不是不是我，我不是要炸那边的，我是要炸我下面的，你知道吗？控制其他的、啊。铁锤，攻击力大 up。可他原本就很，他原本就很烂啊。他应该就又掉球下来而已。你打哦，太
点是我，我总要先试试吧。谁知道他那个，他那一根凸出来的到底是干嘛用的？太大力了，那红色太大力了。也都有点歪掉。哎，太大力了。什么时候到红啊？不想要的电梯，操嘞！啊，看，一、二、三、五，还不够。慢了，还干，大家you
我没有打，不是啊。掉啦！完呢、欸，方向真的不好控。什么？我刚明明打六下，不是？还看不懂他在干嘛嘞？打六下，这不是六下吗？啊，好烦，这歪。很歪耶、欸、太难用了啦。然后我们大师交换，六下七下没有，好多，干，这力道是啥小？傻眼呢、欸。灯歪，然后又要那个。很歪耶、欸、烦耶、欸、这方向好难控哦，方向也太难控了吧。哦，这方向很难控啊。下大事件。阿萨奇他第一次就是。
里就方向超级他妈难控啊！完美过就他妈的，没有太大力了，赵红就太大力了。它又要坏掉，烦欸。它到红到底几下？八下吗？这样太大力，万德。不是红前一下吗？喂。我玩到双头剑爆炸，妹的！搞！又太双手武器应该是一样的，不行啊！按六下七下就是差这么多。这样怎么打？
用太大力。啊啊！重点就是，你们也有看到，就是不是红色之前的啊，他就是也打不到啊。下吗？看，到底是怎样啊？敢这样，这样又会太大力。干，要四下。歪掉了，干！啊！那最后一下到底算不算啊？重点是。干嘛的？里面又歪，哦，很烦欸。但又歪掉了。乖啊！欸，我已经瞧很好了，为什么啊？干，看不懂啊！下吧。Thank you.
那你那怎么可能微调啊？不可能微调啊！拿单手剑。手剑，边偏左一下，边偏左。他也铁嘴臭。忘记喷就喷吧，反正打就有。我在这里爆掉一堆东西。这锤子敲五下太小，敲六下太大力，所以五下换剑一下就过了。呀，我之前也有五下，然后就换剑。打一下，然后直接爆发。没过啊，我刚刚就试过啦，你们也看到它直接变红啊。有红武器啊！这变红啊！把球打进边边后，自炸进去，爬冰块。
就把球炸进去了。哦，不，把自己炸进去。反正因为神庙，它会放你回血，也可以。对，就或是把自己扎进去就爆破，反正也没人说不能用。多亏我平时很节俭，屁才一堆。这个是狗叫的它吗？哎，火星到。也太。超离谱，简直超猛！防火药在这里呢。但是没有塔。有一堆石在河。哇，在这里呀、啊。
有点。用飞的。那根。要飞多高？在那么高的地方，还要拖着一根。
像有点太高。感觉又太矮。高一点。